你知道 2134A 压缩机能不能混用 R600A 制冷剂吗？千万别乱来，看完这期视频你就懂了。大家好，今天咱们来聊聊制冷剂的那些事儿。很多小伙伴可能会有疑问 ，2134A 压缩机能不能用 R600A 制冷剂呢？这里我要明确告诉大家，不可以。为什么呢？因为 2134A 和 R600A 是两种不同的制冷剂，它们的物理和化学性质有很大差异，混用可能会导致压缩机工作效率下降，甚至损坏压缩机。所以大家在更换制冷剂的时候，一定要看清楚说明书，选择正确的制冷剂。记住，专业的事情要交给专业的人来做。如果你不确定该怎么选，最好咨询专业的技术人员，千万别因为一时的疏忽给自己带来不必要的麻烦哦。